各位军武迷，大家好，欢迎收看 Smart News 施孝伟的军武大观，我是施孝伟。我现在在罗斯福号航空母舰的机库甲板里，各位可以看到我身后是一架 EA-18 而且这架 EA-18翼下挂载了 NLQ-219，一款最新一翼的电战夹舱。过去我们看到 FA-18EF 或过去 EA-6B， 他们使用 NLQ-99，但那款夹舱也是过去式，这款才是新的这个电战夹舱，而且即将成为美国海军主力的电战夹舱。这边就可以看到EA-18的两款电战夹舱，分别是 NLQ-99，你可以看到它完全没有遮掩，就是用它的支架架起来。但是挂在 EA-18翼下中线挂架的，这个就是 NLQ-249夹舱。NLQ-249 V1 这是一款非常新的夹舱，而且它可以同时进行接收跟电战的干扰，所以它本身是美国海军现在可以算是最新一代而且最重要的这个电战夹舱。那另外 EA-18G 的外形，如果跟一般的 FA-18EF 来分辨的话，虽然说外形都是两个座位，也就是一个飞行员一个武器官，但是另外最重要的是，我们可以看到这架飞机它的翼尖原本用来挂载空对空飞弹的这个站位呢，它把它改成了电战接收夹舱，所以让这架飞机它可以既同时接收，而且呢做电战讯号的整理。那另外更新的 LQ-249夹舱呢，它可以让这架飞机同时进行接收以及同时进行干扰。这是军武大官前往夏威夷采访环太平洋演习，最重要的除了拍到第一手的画面之外，就是网路一定不能断。没错，就是你们这集看到的所有画面都是靠 Sally eSIM， 感谢 Sally eSIM 赞助本次海外采访，随时查资料、传送档案非常方便。现在我出国几乎都直接用 eSIM， 不用再到处换 SIM 卡，出发前就能完成设定。抵达目的地之后直接上网，不用再到处找公共的 WiFi， 有了 Sally， 只要安装一次 eSIM 就可以。Sally 的 eSIM 支援全球超过200个地区，取求全球或区域方案，使用相同的 eSIM 方案旅行，还可以省更多。App 的操作也很直觉，随时可以查剩余的流量，如果流量不足，直接加购就可以，也不用重新办卡，也不用排队重新购买，线上客服也全天候为您服务。开启 Sally 的安全功能，轻松切换虚拟定位，封锁恶意广告，透过网络防护提升安全性。这次我们在夏威夷采访期间，不论是在珍珠港、基地周边或市区，整体连线品质都相当稳定采访影片、照片都能轻松顺利上传。如果你有海外旅游或出差计划，请点选影片下方资讯栏有我们的专属连结 sally.com/iSmart， 或购买时输入优惠码 iSmart 即可享受85折的优惠，85折优惠哦，千万不要错过。环太平洋演习现在已经进到了第2阶段，也就是所谓的联合训练阶段。第一阶段跟第2阶段有什么不一样呢？第一阶段它主要是所谓的港训阶段。其实在这边要先跟大家把环太平洋演习的想定要先说一下。很多人可能说这个环太平洋演习是美国所主导的当然是只有抗中而且更要保台其实说真的，环太平洋演习跟这个部分到一点关系都没有。为什么呢？因为环太平洋演习是由美国海军第3舰队主办，第3舰队的上面呢是太平洋舰队，太平洋舰队更上层呢现在叫太平洋指挥部，也就是美国太平洋指挥部下辖太平洋海军、太平洋空军跟太平洋陆军。太平洋海军就是大家所熟悉的太平洋舰队。太平洋舰队它又在指挥作战权责上分2个部分，分别是东太平洋的第3舰队跟西太平洋第7舰队。当然如果说今天你把第7舰队责任区内的演习把它要描述成抗中保台或是对抗中国大陆，那我个人认为其实是可以的。但是在第3舰队责任区所举行的环太平洋演习，就真的必须说其实跟抗中保台一点关系都没有。环太平洋演习它其实本身在演习的想定上，也为了要回避掉大家认为它是针对区域中某特定的国家，所以它其实在整个演习的想定也算是下足了这个苦心。它会把整个太平洋地区可能遇到的状况全部融合在这个演习里面。它会把这个欧胡岛跟旁边的考爱岛，因为考爱岛附近还有太平洋的联合靶场，所以呢它把它设为一个绿岛国家，也就是这一次呢遭到其他国家侵略的想定中的一个国家。因为在地图上考爱岛跟欧胡岛并没有连在一起，
但它运用电子地图将它们连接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在考爱岛跟欧胡岛，它把它设定成一个假想的绿色国家。东边呢，其实有几个小岛，它把这几个小岛联合划归在一起，把它设定为一个红的这个国家，也就是敌对国。那当然除此之外呢，也有包含像一些 orange， 可能像大岛本身够大，它就直接设定为一个 orange 或一个 purple 这样一个国家。那其他周边还会再设定1到2个虚拟的国家。所以在环太平洋演习，它其实整个演习的场景完全是虚拟的场景。那在这样一个虚拟的场景中，舰队港活训练的阶段，他们要练些什么呢？因为其实我们看到环太平洋演习的操演国家来自于非常多的国家，其实这么多的国家你包含要协调联合后勤，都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对于港训阶段来讲，这些船从各地各个国家开来这边的时候，它大概把到达的时间设定在7月4号前能够抵达美国的珍珠港。泊港训练这个阶段，其实各个国家的这些指挥官要一起齐聚开会，商讨如何建立共同战场图像。在现代战争之中共同战场图像非常非常重要。如果没有这个共同战场图像，其实你是没有办法进行作战的。为什么呢？如果说今天你在作战的时候，你每一个不同的国家拿到战场的状况图，透过显示器显示出不同的战场状况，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看到今天 A 国、B 国、C 国各个不同的国家有相关的战场显示的话，由于各国感测器没有办法进行横向的沟通，那这个时候彼此之间的在战场图像上面的建立就会有很大的这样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看得到你，你看不到我，或你跟我之间的资讯没有办法共同交换。那没有办法共同交换资讯的这个情况下，就会说今天我们即便是针对同一个军事行动，就会各拿各的行，各唱各的调。那这样的话呢，你作战如何能进行呢？所以建立共同战场图像是环太平洋演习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也就是说你要透过共同战场图像的建立，才能够进行联合作战。那共同战场图像建立以后呢，当然接下来就是要准备第2个阶段，也就是联合作战训练这个阶段。联合作战这个训练阶段各国军舰就开始出海进行海上操演。那这些海上操演的这个军舰在7号、8号2天呢，从早到晚都不断的在进行离港作业。像罗斯福号航空母舰是在7月7号大概中午左右离港。艾塞克斯号是在下午大概快4点左右才从珍珠港离开，所以其实整个离港作业也进行的时间相当长，因为离港作业军舰每一艘军舰离港都需要时间，大概差不多以20分钟到半个小时为一个间隔就有一艘军舰离港。所以在环太平洋演习的7号跟8号是所有的军舰到达海上。那到了海上之后呢，就要开始进行各种编组然后作业，那而且呢也会跟空中的元素结合。那我们也有一天去了珍珠港的兵棋中心在那边我们就知道，其实在这次演习中分成非常多个架构，我们会在下一集跟大家介绍。在泊港阶段里面，其实也还有一个相当重要的一个部分呢，就是多国部队的地面联合训练，有包含海上的，也有包含陆上的。为什么？因为我们刚刚前面讲过，环太平洋演习的设定，欧胡岛所在地的这个绿国，它本身是崇尚自由的自由贸易各种，其实就跟现在一般民主国家很像。它旁边呢也有这个虎视眈眈的国家，像我们讲到欧胡岛西边它所虚拟设立的这个红色国家，那红色国家就是用集权统治，然后穷兵黩武，那国家很穷看到隔壁的绿色国家有钱，经济景况又好，非常不爽，所以决定发兵攻打这个绿色国家。那这个绿国呢，就在被红国攻击的时候呢，没办法，就只好寻求国际的救援。那这个时候呢，美国就呈联合国安理会命令，这边又来到了一个重要一点，是由联合国安理会来组成多国联军，要把红的国家从绿的国家占领的土地以及海空域把它逐回去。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由美国所号召的多国部队里面，也有相当多国家来进行地面作战，像比如说这次菲律宾也有派出他们的特战精英小组随着海巡过来。那另外像韩国派了非常大量的海军陆战队他们有2栖舰来到这边。像墨西哥海军陆战队也有一艘这个新港级的这个战车登陆舰。那同样的秘鲁也派了这个2栖舰，而且秘鲁跟上一届一样，它同样带了4辆的食人鱼装甲车来进行。那我们刚刚讲，你现在这样一个登陆装备里面，美军有 LCAC， 然后韩国也有气垫艇，但是呢，像秘鲁它可能就没有气垫艇，它只有机械登陆艇。那墨西哥海军更不用说，它也必须要靠这个机械式的这样一个登陆艇进行登陆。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各个国家之间有不同的登陆装备，但是呢，能够登陆的这些战甲车辆又不同。像譬如说韩国有大量的 AAV7 两栖突击车带来这次环太平洋演习，那这个时候登陆作战就必须要经由各国他们进行横向这样的协调跟演练，才能够进行登陆突袭作业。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几届的环太平洋演习，由于它的参与的规模越来越大像我第一次来环太平洋演习的时候是西元2000年，那个时候其实大概只有6个国家，而且那个时候演练的科目还非
非常的传统，也就是呢包含的海空攻击跟两栖登陆作战。那个时候参与环太平洋演习的国家，大概就是美国几个最核心的参演国包含美国加拿大、韩国、日本澳大利亚，然后呢另外像智利等等。后来逐渐增加了像英国墨西哥等等越来越参加进来。到2010年以后，大概差不多有8个左右的参演国。但到16年、18年整个环太平洋已经开始逐渐转型为处理整个太平洋地区重要的国际军政状况以及呢自然灾害等等一系列这样演练之后，环太平洋演习的这个参演国数量就开始大幅增加到现在这届居然有30个国家来参与，而且有很多还是包含像北约的国家像我们有看到现场看到西班牙的巡防舰，还有来自于意大利的这个巡防舰都有来到这次环太平洋演习。那你说环太平洋跟这些欧洲北约国家关什么事呢？但他们其实基本上是美国在北约的盟国，所以借由美国的北约盟国的拓展，让整个环太平洋演习参与国家变得更多，而且呢应对的状况也更多元但是我还是要强调，它原先的这个设定或者说现代设定都不是针对区域中某个特定的大国来进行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就可以知道，那环太平洋演习我们真的不要把它想象成一个这个所谓的讨中大会或者是抗中保台大会，跟这个一体关系都没有。但你说战略上没有，战术上有没有？战术上有，还真的一定有。为什么？因为以战术来说，今天这样一个战术演练它一定会针对区域中任何一个大国所拥有的或者说它可能潜在对手所拥有的各种军事装备，预做这样一个准备跟演练。例如说这次演习中也有把一些大型的水面舰拉出去打，而且拉出去打的这个过程中，像以海军来讲，就有利用包含像海马斯多管火箭以及NSM 也就是海军的打击飞弹，还有包含鱼叉飞弹包含鱼雷等等，这些武器加总起来，其实都是针对大国海军作战之所需。也就是说，在战略上没有，但战术上无可避免，它会把最有可能竞争对手把它设定进去。那这个时候其实就可以看到环太平洋演习在这个区域中的意义跟价值。也就是说，它的确它并不针对任何一个特定的国家，但是在区域之中有任何需要它出手的时候呢，或者说它组成国际联军出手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它就有足够的力量组合国际联军来进行在这个区域中阻止任何一个国家对其他国家这样一个侵略。那像今年最特别的是，今年的海上作战是由韩国海军的金少将他这次是多国联军的海上部队这个任务指挥官，所以我们看到这次韩国相当多的水面舰来参与，甚至于韩国也派出他们最新的 P8 反潜巡逻机来参加这次环太演习。那在联合作战训练这个阶段呢，其实科目就非常多元，包含反水面的作战也包含这个反潜作战。那反潜作战有包含前舰对前舰的，也有包含反潜机对前舰的，也有包含反潜直升机对前舰的。对敌方的打击任务，主要还是由罗斯福号航空母舰打击群舰载机来担任。那罗斯福号航空母舰舰载机呢，它现在有4个战术打击机中队，包含一个 F-35C 3个 FA-18EF 的中队，还有包含一个中队的电战机 EA-18G， 然后一个中队的预警机由 E-2D， 还有包含像反潜直升机MH-60R 跟 MH-60S 一个反潜直升机，一个多功能直升机。所以现在反潜部分以及对水面打击，还有包含像对地面目标打击，主要任务还是由罗斯福号航空母舰战斗群来担任。这个战斗群它统辖了这次演习中最核心的，包含像韩国海军的神盾舰、海上自卫队的神盾舰，还有美国的航空母舰以及美军自己的水面舰等等构成了航空母舰海上作业的这样一个综合。那这个综合呢，其实就是这次环太平洋演习中最重要的这样一个部分。当然，虽然说指挥是由这个韩国担任，但是其实航空母舰打击群的指挥官还是对于任务的进行有非常重要的决策权了。也就是说，虽然说韩国海军少将这次是指挥多国海上部队，那美军但是还是在战术上有最高的执行跟建议权。您的看法是什么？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别忘了订阅、按赞、分享、抖内。开小铃铛，开小铃铛，开小铃铛，很重要，讲3次。加入会员好才能够持续支持我。我们下周2晚上8点再见。Thank you。